上期我们说到道西事件，人类与外星人发生小规模的枪战冲突。本期我们来看看事件背后更多的爆料。施耐德停了下来，为了证明自己所说的真实性，他露出了自己的胸膛和手指，几个手指头确实都是不见了，胸膛上有一个特别明显的长条的疤痕。另外，施耐德拿出了几个形状古怪的金属块，他说这是外星人研制的特殊材料，而且是目前尚未被人类证实的元素，并且该元素能够承受极高的温度。其中一个是他收集到的1947年罗斯威尔飞碟的一小部分的金属碎片，他说这是一种很特殊的钛合金，可以承受7500华氏摄氏度的高温。另外一个棱形金属可以承受10000华氏度的高温。最后一种金属可以承受100万华氏摄氏度的高温。他解释这些外星金属现在已经被用于所有的隐形战斗机中，主要用在飞机机身上，还有转动的叶片和风扇里。他还指出，除了道西基地之外，美国至少就已经有131个地下基地，全世界范围有1477个，每个平均的造价大约在170到190亿美元。美国每年有5000亿美金的财政支出是用在这个黑色工程计划。他们利用高科技每年建造好几个地下基地。地下军事基地之间，人类和外星人可以乘坐高速磁悬浮列车移动。施耐德的同事就曾经坐过这样的高速列车，当年的速度就已经可以达到每小时2448公里，而目前世界最高纪录的时速还只是603公里。施耐德他还爆料出了一个外星人，叫做索尔。索尔一直在为美国政府工作，并且已经工作了58年。他给出了索尔的一张照片，他有着人类的长相，6根手指，6根脚趾，巨大的心脏，巨大的肺，他的大脑也比人类大300立方厘米，智商高达1200。他的血管非常的粗，里面流淌着蓝色的血液。索尔能够流利的运用100种左右的语言，包括其他种族的外星语言。索尔是友善的，但是从不和人类握手，因为索尔身上不起眼的细菌会对人类造成致命的伤害。索尔平常都是戴着手套，穿着很薄的特殊防护服。通过索尔这个友善的外星人，施耐德知道了其他外星种族的目的是想接管地球。在外星人的议程里，在2029年之前，外星人准备消灭掉地球上5%到7%的人类。最后还有什么导火索让施耐德选择站出来爆料呢？1993年8月6日，施耐德的好朋友罗恩在波特兰的一个公园里面被枪杀。根据警方的调查，认定他死于自杀。然而调查现场存在很多疑点，比如留在现场的遗书是用左手写下的，而死者却是右撇子。罗恩和施耐德共同出版了一本杂志，里面的内容都是试图揭露外星生物。然而施耐德始终坚信他的朋友是被政府部门暗杀的，而且他说他已经身患癌症，自知命不久矣。他必须站出来向世人揭露美国和外星人的真相。最后他说，如果他在短期内死于非命，那就是被灭口。结果果不其然，就在他爆料不到2年的时间，他就被发现死在自己家中，且身上有大量的殴打痕迹。但是警方在调查之后，同样宣布他是死于自杀。然而很多人并不知道的是，早在施耐德爆料的2年前，台湾的慧律法师在1993年3月22日的一次讲经活动中，居然早就提到了这场鲜为人知的人类与外星人的冲突。他提到美国人在专门用来与外星人谈判的地下通道里和外星人发生了激烈的冲突，有66名科学家和军人被外星人用激光枪打死，外星人死了4个，并详细的指出外星人的尸体还保存在墨西哥州，他们的生理结构很特别，没有血管，没有食道。这2个人，一个是台湾的法师，一个是美国的地质工程师，根本就是完全不相干的2个人。那么为什么他们说出的言论竟然如此相似呢？这样一来，就让道奇事件的可信度变得很高。直到现在，道西这个偏僻的沙漠一直有传闻，地下有一个巨大的外星基地，里面居住着大量的外星生物，他们与美国政府达成了秘密协议，为美国人提供高科技支持。作为交换，美国政府要掩盖他们的存在，并允许他们定期绑架人类进行相应的实验。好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感谢大家观看。对此大家怎么看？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下一期我们继续来讲规模更加庞大的人类与外星人之间的交火事件。如果觉得我们的视频不错，记得关注我们，长按点赞，也能让我们做出更好的视频。
在这里真诚的感谢每一位支持我们的朋友。生活是美好的，保持好奇心生活。我们下期视频再见。